我们上午时间把这个电费计算机做出来之后啊，那各位可以看到，至少呈现的结果如果都符合这个要求，那现在呢，给各位看一下哈，我说如果在模拟器当中，我们也来测试一下这三个 text box， 我点进去要输入的时候，它跑出来的一定要有数字的这种键盘，才就是我们有那个 numbers only， 真的有把它打勾起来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至少你看我现在还没写程式，至少我们这边的下拉式选单都可以选，有吗？甚至打字都可以打，然后呢按钮可以按，只是没有动作而已，没有动作而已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写程式了。那写程式呢，这边的规则是说福特乘以安培，这个出现的是瓦数，你要除以1000，来看看有多少千瓦。千瓦的意思就是我们一度的算法，一小时用1000瓦就算一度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两个相乘之后要除以1000，然后呢每天到底用多少时数乘进去，但是因为是每天，我们到时候要算出每月，所以它这边我们用30天来计算，所以每天使用平均使用的时数乘上30天，就是一个月你会用的时数，一个月会用的时数乘上几度之后，那每度多少电费，那就可以算出总金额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开始来写程式了。好，切到 plus， 一样按下按钮以后才可以做动作，所以按下按钮 button check 这里，我按下按钮要做动作，首先要做动作是我先把福特数先做拉出来，福特数是刚才我们用 spinner 的 volt， 哎，可是问题来了，我到底要抓 selection 还是 selection index？ 如果我抓 selection， 那出现的是 110V 220V，可是抓到了之后，对不起，它后面有个英文字 V， 没办法做运算，除非你要靠这边字串里面你可以找找看，有个是说，我像比如说 segment 这一个东西呢，可以是说我把我的文字放到 text， 然后我从起始我们放从一开始，然后长度要放抓几个长度，110我们要抓三个长度，220也是三个数字嘛，所以要抓三个长度的字，这样子抓出来就可以了。可是要再经过这个有点麻烦，我们来找一个更简单的方式，110 220，哎，感觉它是一个两倍嘛，那我可不可以这样子，我抓到的 index 它是 1,index 它是 2， 那我只要抓到以后，我抓到它的 index 乘以110，那是不是就福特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我写程式这里，我要怎么写呢，我就把这个 spinner 里面抓到的 selection index， 然后待会要乘上110，那就是福特数了，因为 index 是1乘以110，那就是110， index 是2乘以110，那就是220，那福特数就对了。好，再来安培，我要把安培的值抓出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呢接下来要除以1000，这相乘的结果要除以1000，那除以1000又有乘又有除，不是很麻烦吗？我可不可以换成乘的？除以1000我是可以换成乘的，对不对？那我要乘多少呢？0.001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边就用0.001，就是除以1000嘛，到时候我都用乘的。然后呢，
再乘以每月使用的时数，每天使用的时数，把它 text 抓出来。然后每天嘛，那你要乘以30才是每个月，所以再去抓乘以30。然后每天用多少时数乘以30，就是30天总共会用多少时数，就是一个月嘛，哈。所以这边是一度，这边是算出几度，这边是算出每个月用多少小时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每度电费，把它的 text 拿出来， OK， 直接做整个全部都相乘。所以这时候我只要把数学拿出来，里面的乘法我放成值的，按右键 external input， 好，然后只有两个，我再用齿轮去加上更多个， OK。 所以福特index 乘以110，就是福特乘以安培的结果除以1000，都是用乘的。哎，还少一个，好，然后这样子叫做几度，然后我一个月会用几度，每度多少钱。好，整个相乘结果最后我要放到 result 里面去，就放到 text 里面。但是呢，前面要放一个钱字号冒号代表钱， OK。 所以呢，这时候我就在前面放入字串，前字号冒号，然后把它 join 起来，最后结果再给 text， 再把这个放到 button 里面去， OK， 那结果就出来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结果。今天如果选110伏特，安培假设是 3， 然后用的时数假设是 每天用 0.5 个小时，那每度电费假设是3块钱。好，键盘要缩小，你就有时候一点起来键盘挡住了，你要缩小的话你就这里按倒推键一下，一下就好了，键盘就缩下来。好，这时候我要按计算，一按好 ,14.85 元。OK, 整个程式很简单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请各位尝试把它做出来，好吗？来，各位试一下。